哇，看来明浩喜欢上你了，恭喜恭喜！我跟他只是朋友而已，我不希望你误解。真是好笑，你以为你有什么了不起吗？你只是个没有背景的人，你应该知道自己的位置。我知道自己的位置，也不需要你来提醒。那你还来学校做什么？你不是应该早早离开吗？我来学校为了学知识，我不需要你的指点。你知道什么是知识吗？你只是个没背景的小妹妹，你的命运就是平凡。我不需要你来定义我的命运，我会为自己的生活负责。你是真的自以为是啊？你有什么能力呢？你以为你可以改变什么？或许我现在没有能力，但是我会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好。你真的很厉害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努力的人。我并不算是厉害的人，我只是努力去做该做的事情。你说的话总是让我感到有启发性。谢谢，但是我们不要讨论太多有关于我的事情。我知道了。别误会，我只是想保持我们之间的友谊。我明白了，我也希望我们能够一直做好朋友。那就好，现在我们继续看书吧。婉婉，看来明浩对你失望了，他现在和我在一起了。我不在意这些，我和他只是朋友，他可以和任何人在一起。你以为你很聪明吗？你搞不懂男人的心，你不配拥有他。我并不需要你来定义我应该拥有什么，你只是个没背景的东西，你配不上他。我会追求自己的幸福，我相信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幸福。